因两个妻妹若煮食饭哦，聊聊你就做公阿爸，靠背你爸歹踩去神架倒顶，要踩去神架倒顶，无你讲做公阿爸，是啦。我的意思是讲哦，你就会当做阿公甲阿爸啦，讲一个心紧去啦，嘴快。你啊，当知啦，当这要离婚啦，你还要离婚？昨暝拄结婚尔，今仔日随要离婚。爹你一定要甲我处理好势，无人哦当知你啦。你昨暝做新郎了？有啊。你无甲阮查某囝安怎咯？哪有？无你拢咧创啥？我结婚啊，我食薰食几暝啊？我讲伊啊，我。